实在手绘画图的精神呢，就是如何在最短的时间呢，用简易的工具哈，然后呢，能够少拿一支比例尺呢，用最快速的方式去画制这个图面。主要呢，我们在画手绘呢，偏重的就是所谓的线性的完成的部分。那整个绘制线性图面的时候呢，我们通常在轮廓的部分呢，用的是比较所谓三号线的部分，这样呢，你在整个时间上的转换呢，会比较快哈，比较快速一点。同时间呢，我们在整个画图呢的效果的呈现呢，会比较一致哈。整个徒手的练习呢，就是我们整个图面在重视的部分，好，那再去运用我们整个手绘的质感的技巧，好，徒手手绘质感的技巧，把整个图面呢把它完成。我们的线条呢，只有第一条线是来回一号线的重线，那就是我们在画结构的柱跟墙，所以我们在画呢就是这样画，这就是一号线。那之后第二条线呢，是我们整个外墙的线呢，是转半圈到一圈，哦，就是这样画二号线，好，三号线。那四号跟五号呢，就是修饰的线，所以最轻。那同学在整个图面呢，要画出这五条线条，包含我们所谓的斜线的练习也都一样，好，一个的线条的练习。三条呢，都是从最轻的粗中细黑，到四的浅灰，到五的淡灰。只要能够掌握这几条线条，我们整个图面画起来的效果，就会整个图面呈现出它的